周委员，那你了解日本人为何侵我领土、杀我军民吗？你知道早在甲午战争中，日本人制定的战时侵国宝物搜集办法是个什么东西吗？你不要把话题扯远了。一点都不远，日本人对我国的侵略那是有准备、有计划、有步骤的，初为蚕食，进而是鲸吞了。对，一旦发生大规模战争，我们故宫文物将面临两大威胁啊，要么在战火中被毁坏，要么被侵略者肆意劫夺。是啊，各位，纵观世界各国，面对战争，一般都采取迁移之策，也就是说，把文物转移到安全的地方去。国情不同，不必效仿。何况我认为，有些人在夸大事实，危言耸听。好了，来来来，今天只是我们故宫内部进行讨论，大家可以畅所欲言呢，看看能不能形成一个基本方案。吴秘书，你说两句。哦，我赞同易院长和马馆长的意见，文物南迁势在必行，但是故宫文物众多，数以万计，如何迁，往哪儿迁？这英雄所言极是啊，这么多的文物如何安全迁移，这确实是个大难题。这个问题我们可以再进一步商讨。没有上级的批示，在座的各位谁也没有权利决定这个问题。我再重申一遍啊，我和任副院长坚决反对文物迁移。哎，不不不，你是你，我是我，你的意见不能代表我啊。哎，刚才你不也不同意文物迁移吗？哎呀，我刚才只是说呀，文物迁移非同小可，恐应考虑再三。不是，咱们俩的意见不一样。那天围绕着故宫文物是否外迁，大家各执己见，争论了很久。无论是主迁派、反迁派还是犹豫派，都对文物的未来忧心忡忡。文物上系炎黄祖宗，下观子孙后代，我的父辈们作为故宫文物的主要决策者，突然之间被推到了艰难抉择的历史节点上。我作为年轻的故宫人，也对未来深感迷茫和不安。再回来可就难了。没错，是啊。颐和兄啊，这文物易散不易聚，这道理你我都明白。刚才在会上你为什么不支持我，还让我当众下不来台啊？荀达兄，你误会我的意思了。我在会上只是表达了对于文物外迁的担心。既然是担心，你我就应该站在同一条战线上，坚决反对易培基、马恒的提议。如果你这么说，那可有拉帮结派之嫌。颐和兄啊，你我既是同事，我女儿又是你的关门弟子，如此关系，你我就应该联手，坚决阻止文物南迁。外迁之说实属突然，大家在会上各抒己见也很正常嘛。我最反感你这种拉帮结派的做法。你这人怎么一点人情世故都不懂啊？要想人情世故啊，我真的不如你。不过你是不是也太过于世故？我女儿真不该拜你为师。若思这孩子不错呀，天赋极高，拜我为师那是正道。他将来的造诣啊，你恐难望其项背。任一和，嗯，你这人实在是讨厌，讨厌至极。不是，你这老师。哦，若思啊，我爸说话不太好听，您别往心里去啊。哎呀，没什么，我和你爸爸只是道不同不与为谋。哎，你夹在我们俩中间可别有什么思想负担啊。哎，我听丁阳说你脚崴了，我还说下班以后去看看你，你怎么又来上班了呢？没什么大事，就是走久了还有一点疼。
不行的话你再歇两天。跟您那个仲裁画我还惦记着呢。那幅画呀还没有找到原样的卷呢。哎，这样你再去仓库找一找，看有没有和原作在质地上和颜色上相似的材料。 行，我一会儿就去找。哎，老师，那天我在琉璃厂看见任鸿毅了。你们没见过吧？哦，之前没见过，但一直听您说。说来也巧，那天要不是他救我，我就被那碰瓷儿的给暗算了。我这个儿子啊，算是白养了。哼。吴兄，这个人有没有拍到正脸？根据东大商社的兄弟们说，这个人很积极，所以啊，只在远处拍了这么几张。怎么，你认识啊？很像我的一个日本同学。如果是他的话，那发生在吉祥旅馆的凶杀案可能跟他有关系。谁？我。任鸿毅，你在监视我？我就是好奇，本田君，这大中午的你不睡午觉，在这练什么呢？这是一根钢针，你能不能把它插在人的头骨里面不留痕迹？你这个是见不得人的暗杀术，我来不了。这个人我要亲自盯一下。好。香烟香烟，五洲牌香烟，卖香烟喽，五洲牌香烟。假的，放得也太近了吧。中国人太狡猾了。麦善同志印花有中秋贴的消息，立刻向我汇报。薛大军，我们的商会是不是被人监视了？赵总，不可能啊，我们的商会是跟中国人做一些古董的生意，不可能被监视。我刚才进来的时候发现一个卖烟的，在我转身要进门的时候，我从玻璃里看到他在看表。一个卖烟的在看表，你觉得他在干什么？监视。小道君，不要养尊处优、自以为是，明白吗？嗨，给我再找一个住处。少佐，您对新的住处有什么要求吗？第一，僻静；第二，离故宫近。嗨。华子。哟，王哥，您可有些日子没来了呀。忙，郑秋呢？啊，掌柜的在里边，刚才卖画卖了。这个数这会儿正在后面乐着数钱呢。不错啊。郑秋。别没大没小的。小姐。郑秋。姐，这还差。哎，我听华子说了，一幅画你多赚人家200块钱，你杀熟啊？要说熟啊，我跟钱最熟。我呢？你跟这添什么乱？说吧，今儿怎么有空到我这儿来了呀？我想你了，你想我了吗？你别贫行吗？最近不是没空吗，我就没过来。鸿毅在帮我破一个案子，没和你说啊？他呀，不到要生活费的时候啊，我是别想见着他。我弟帮你破什么案子呢？凶杀案，别提了，头疼。
王立文，嗯，你说你好歹也是北大毕业生，我爸的学生，怎么就穿上这身黑皮了呢？从小啊，我爸就没了，我妈和我没少受欺负，当警察我就是为了保护我妈。哎，行了，别提不开心的了。哎，我又给你淘了件好东西，我给你拿进来，你等着。来，姐，上眼。王立文，你想跟我绝交是吗？啥意思啊？有送东西送钟的吗？啊，不是，你怎么想的呀？你诚心气我呀？马屁没拍好，砸了。等会儿，拿回来。不是不喜欢吗？哟，还一鎏金的呢。那你瞧瞧，这是稀罕物，可值钱了。王立文啊，你说你这当上署长也没几天啊，哪来这么多钱啊？你说你是不是受贿了？受贿不敢，这署长啊就是面子大，别人买贵我买便宜。行吧，这钟啊我收着了，兴许能卖个好价钱。干嘛呀？看我干嘛呀？姐啊，你把对钱的感情给我一半，我死都值。哎，哎，哎，红衣问咱俩的事儿了。你今天就跟我交个底儿，怎么就不能答应我呢？王立文，你就别瞎琢磨了。总之呢，我告诉你，我弟只要一天不结婚，不给我们人家添丁进口，我是不会考虑个人问题的。书画装裱工艺中的许多质量问题，比如发霉、斑点、变黄、开口、卷翘等等，往往就出在不合格的匠户和使用技法上。浆质必须白净，粘合力强，浓稀可调，而粘性不减。每当我跟任老师学习鉴定修补文物的时候，哎，对，都是我最平静、力道要柔、最快乐的时候。真希望这样不被打扰、安心做学问的日子能够长长久久。下面啊，最关键的就是古画的揭裱。嗯，老师教过我，如果操作不当，这幅画就毁了。是的，古画修复的生命就在于揭裱。嗯，怎么样，若思啊，这件事情可只能成功不能失手啊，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其实啊，这个揭裱古画呢，关键是手上的力度要掌握得非常好，揭多了揭少了都不行。你揭多了呢，容易伤到古画，揭少了重裱以后呢，那里面有些杂质，经过长时间的磨损，容易硌到画芯，这样的话画芯很可能从这个部位就断了。哎呀，非常好非常好，不错不错，看来跟我学了三年，嘿，很有进步啊。我还差得远呢。很好很好。这个好啊，这个文物啊先清理一下，然后呢进去编号。院长，哎，马兄也在啊。啊，吴兄，我们承包国府的文物南迁计划批下来了。这么快啊？嗯。太好了。
叫行政院和军事委员会合办啊。军事委这言辞模棱两可吗？军事委员会现在连战事都顾不过来，哪还有心思管这些？那只有走行政院这条路了。请进南京行政院院长办公室。喂，行政院吗？我是故宫博物院院长易培基，请问孙院长在吗？哦，外出开会了。哎呀，宋院长不在南京。这样，国府的批令和我们南京的方案报给行政院，我来催促他们抓紧合办。好，去吧。来，老板，你看，五洲牌香烟、薄荷香烟，来看看，香烟嘞，五洲牌香烟，来看一看，看一看嘞，卖烟了啊，卖烟了。老爷，那个新来的日本人在里面吗？往前看。那个穿大褂的就是他。聚会是你组织的呀？那个下次一定是我，这次嘛可不是。那是谁啊？这个嘛暂时保密。保密？这个死胖子，我在电话里问他，他一直跟我卖关子，玩神秘啊。若森，今天晚上的主角可是你哦。这说的什么话呀，同学聚会大家每一个都是主角。是啊，就是啊。是啊。若森，你快看谁来了。当当当当，小心哦。超关心你干什么呀？哎，好！罗斯，三年了，其实我一直在等这个时候。今天我要当着所有同学的面，正式向你求婚。这是101朵玫瑰，代表我对你一心一意的爱。罗斯，我爱你，嫁给我。同志们，你们说赵国兴跟若斯是不是天生一对？是啊。若斯结婚。若斯嫁给他。若斯结婚。若斯嫁给他。嫁给他。行了，赵光兴，这次同学聚会是你一手操办的吧？你们大家都知道，合着就把我一个人蒙在鼓底，是不是？还有我也什么都不知道。若斯，我是一心一意、真心实意的想跟你求婚的。这么长时间以来呢，我对你的爱，你不是不知道。赵冠希，我再跟你说一遍，我们只是同学关系，做爱人，我们不合适。怎么不合适啊？哪儿不合适啊？不合适的意思就是这一辈子我都不可能跟你走到一起。你看，我早就猜到若斯一定会拒绝我的。不过没关系，我已经做好了被若斯拒绝100次、1000次的准备。但是若斯，我也想告诉你，这辈子我非你不娶。自以为是。哎，若斯怎么走啊？拿着。
若思。哎，干嘛呢？怎么又是你呢？别动手动脚的啊。哎，我警告你，别对我女朋友动手动脚。赵光熙，你说什么呢？哎，真红衣，赵光熙，你以后能不能别胡说八道？我什么时候答应过你做你女朋友了？那好，你现在不答应，以后你也会答应的。赵公子，赵公子，请我们吃西餐吧，我好喜欢你啊！对啊，我也好喜欢你的，赵公子。一边吃西餐，自己长啥样不知道啊？什么玩意儿？赵四，你别搭理他们。我眼里只有你一个人，我的心里也只装得下你一个人。可是我的眼里、心里都没有你。哎，这就走了。哎，关西江啊，那个同学们让我问问你，那西餐吃，餐厅我都包了，随便吃。他妥了，同学们吃。少佐，刚刚得到的消息和东大商社一样，很多在北平的日本人都忽然受到了监视。这一定是我那位老同学任弘毅布置的，他已经意识到，918之后，进入北平的日本人都是变异。确实是个难对付的对手啊。少佐，既然这样，我们是不是趁早干掉任弘毅？暗杀任弘毅并不能证明我比他强，我要跟他进行一场正面的对决，这样我才能一雪前耻。少佐，我认为您过于看重个人恩怨，意气用事。对付任弘毅这样与帝国为敌的中国人，我认为可以不择手段。小大军，没有我的命令，任何人不准擅自对任弘毅下手，这是命令，明白吗？快！这个就是我的日本同学，叫本田喜多。我马上去东大商社确认一下。他应该是发觉有人跟踪他了，没回东大商社。你说他会不会就是杀害蒋成的凶手？杀人夺铁这种事儿吧，对他来说有点大材小用了。他来北平肯定有更大的目的。这本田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人？他是日军中的少壮派，当年刺杀日本前首相全养义的主谋之一。这个人自视甚高，又极度的凶残狡猾，有点意思。所以说咱们把他找出来，知道他的目的太重要了。我帮你查他。拜托了啊。嗯，有消息通知我。好，我先走了。哎，你等会儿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还有个事儿，来，你看看这个，这里面全是姑娘，只要你相中的，我保证让你娶到手。怎么还有外国人？哼！哎，我说李文，嗯，你是署长啊，你还是媒婆啊？不是，我不管别人啊，我就管你啊，我这不是仗义，不把你终身大事办了，我和你姐不可能喜结连理啊。那你俩的事儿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怎么没关系啊？你不把媳妇儿娶进门，我和你姐没戏。王立文，你别瞎琢磨。总之呢，我告诉你，我弟只要一天不结婚，不给我们人家添丁进口，我是不会考虑个人问题的。我姐那是敷衍你呢。怎么可能敷衍我呢？你姐说了，你们人家光宗耀祖，传宗接代就靠你了，必须把你终身大事办了，你姐才能放心。哎，任弘毅，那我也不能就这么随随便便找一个吧。哎，那我问你啊，这若思真有男朋友了？去，你别管了。我怎么能不管你呢？我必须得管你啊，这大事啊。你想想你自己吧，追我姐都追5年了，先想想自己啊，别管我的事儿。我是考虑了啊。别管我了，我考虑把你姐追到手也没用，不把你事儿办了，我这，你说这里面多好啊！你，哎呀，爸，嗯，来吃药。啊，您呀，嗯，就是着凉了，您心脏不好啊，还老不注意。
可是我没觉出粮来啊。等您觉出来就晚了。我刚才给我弟打电话了，他说一会儿回来看您。嗯，别让他回来啊。哎呀，您说您这是何必呢？我不想见到他。我弟也是您亲儿子呀。这个不孝的东西，他还知道有这个家呀？啊，他还知道有我这个爸爸吗？您别老埋怨我弟不回来看您，那还不都是因为您啊？每次见着我弟都鼻子不是鼻子，脸不是脸的。行了，你别总替他说话了，真是。这么巧。是啊，你难得回趟家吧？别哪壶不开提哪壶啊。那天你怎么总那么着急啊？我当时再不走的话，你男朋友当时都对我吹胡子瞪眼的，就是打我了。十个他都打不过你吧？那是我同学。那我看怎么那么像你男朋友啊？他那是一厢情愿。走吧。老师。哎，好点没啊？来，若思啊。哎，给你买的水果。哎呀，你看看你，你来就来嘛，以后不许买东西啊。你看若思买的，跟我买的一样。若思一看就是懂你心意的。你带的东西拿出去啊，你要不拿出去，我可给你扔出去。爸，是客，三分亲，人若思在这儿呢，给我留点面子。嫌我说话不好听呢，你可以走，啊，我没请你回来。老师，我还在这呢，你给他留点面子吧。我要不是看你的面子呀，我都不让他进这个屋。哎呦，老师，其实弘毅他还有很多优点啊，见多识广，武艺高强。哎，若思说一句公道话了，爸你听到了啊？舞刀弄枪的，会几下拳脚，充其量也就是一介武夫。老师，您别生他气了，人各有志，每个人啊，只有专心干自己喜欢的事情，才会全心投入。可能弘毅，他从小就适合习武吧。爸，您呢，希望我子承父业，但是儿子志不在此。正好，你有若思，这么好的衣钵传承人，您把您那身本事传给他，您就别留给我了。我早就不对你抱什么希望了。哼。老师，我今天啊，给您送帖来了。啊，给。呀，若思来了。阿姐，来吃水果，谢谢。哎，若思啊，啊，这个荣华斋还请了什么人啊？易院长、马馆长还有我爸都收到了请柬，说是有重量级文物现世，需要故宫的专家们去鉴定一下。重量级文物？嗯，会是什么呀？哎，你们说文物啊，我突然想起来了，有个事儿呢，爸您想听吗？你那儿能有什么正经事儿？算我没说啊，你们聊。赶紧的，快点说。不不不不，爸说的对，我没什么正经事儿。你就别臭贫了，快点说。我听说啊，那中秋贴可能是被丹青会的人给骗走了。师兄，请帖都发出去了吗？都办妥了，师妹放心吧。15年了，终于有个盼头了。还得说师妹大手笔，运筹帷幄，妙计天成。谋事在人，成事在天，但愿这一次能得偿所愿。15年前呢，是景贵妃偷走了中秋贴，让她手下的小太监带出宫，卖给了琉璃厂平谷斋的掌柜许成儒。没想到他的外甥孙二又盗走了宝帖，急火攻心之下，许成儒就上吊自尽了。从此啊，这个中秋贴就没了下落。现在又被丹青会骗走了，这能不能找回来还不一定。平谷斋，要说故宫成立之初啊，从紫禁城里流出去的宝贝还真是不少。是啊，那个时候嫔妃、宫女、太监，个个都想把宫里的东西往外拿卖出去。民间藏宝无数啊，也不知道
明天这荣华斋能有什么值钱的大宝贝现世了。哎呦，你就知道钱，真是。爸，嗯，没钱您上哪买这些书去？没钱我弟怎么到处出国考察旅游啊？哎，姐，你不愧是家里大拿，我支持你。爸，嗯，您爱文物，我弟爱国，那我只能爱钱了，要不然咱一家人都喝西北风去。若思，你听听啊，你听见了吧？我这两个孩子没有一个像我的。老师，人各有志，嗯，我随您啊。还是若思会说话。爸，您身体不舒服，明天我替您去吧。哎，没关系，我能去。哎，若思，嗯，明天你去吗？我去啊，我陪我爸去。哎，爹，嗯，明天你也陪咱爸一起去啊。我去干嘛？是啊，你去干嘛呀？什么都不懂，只能给我丢脸。哎，好了好了，哎，若思别走了，留在这吃饭啊，我去做饭去。哎，姐，我帮你。不用，你在这好好坐着，陪我爸，陪我弟，好好聊聊。哎呀，行了。少佐，樱花说，明天六国饭店展会上，将会有重量级的文物显示。多带几个人，密切监视展会。嗨，哦，对了，樱花那边还没有中秋贴的消息。樱花让我转告少佐，对中秋贴，他一直在明察暗访。爹，吃完了，你就送若思回去吧。姐，不用麻烦了。没事儿，我弟要去军队啊，正好路过你们那儿，顺路。多少钱？行。你回军营路过若思家吗？哎呀，爸，啊，您从故宫回来都能走错路，您的话没有发言权啊。不是，不是。那我们走了。嗯，行，把我走了。慢点啊。这么晚你还走啊？怎么不在家里住啊？你别看老师嘴上骂你，其实啊，特别希望你能多回来呢。我爸说的。这还用他说吗？人之常情，看都看得出来。我今天晚上有夜训。晚上还训练？那当然了，打起仗来，谁问白天晚上？那你这样天天训练，不枯燥吗？不枯燥。每天都真刀真枪的，可热闹了，就像你们每天面对字画一样，都是真本事。那当然，我这工作可不是一般人能做的。我们也是，不要以为当兵的就头脑简单，四肢发达。其实啊，我们这叫运筹帷幄之中，决胜于千里之外。自我感觉还挺良好的。给您炖的生茶。哎，对了，我什么时候从故宫回家走错路了？哎呀，您跟我这么较真儿干嘛呀？你别以为我看不出来，弘毅跟若思他们俩不合适。怎么不合适啊？我看他们俩挺合适。你别跟着瞎掺和啊。我掺和什么呀？我弟一表人才，若思又漂亮又有学问，多般配啊。他俩根本就不是一路人。谢谢你送我回来。跟我客气什么？那我进去了。嗯。哎，若思。啊，还有什么事儿吗？我想问你，你有男朋友吗？不是赵光熙吧？你问我这个问题干什么呀？我就想知道他有没有我精神。你对自己自我感觉很良好啊。我这叫
有自知之明。你还没回答我问题呢。我也不知道他有没有你精神。不回答是吧？反正我也能治了。行了，你赶紧回去训练吧，我走了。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。刘掌柜，今天可好啊？好。六国饭店的那场展卖会，因为事先传出有重要文物现身，轰动了当时的北平文物界。对文物感兴趣的各方人士纷纷到场。哎，任院长，牛掌柜，好久不见啊！我今天可是专门来看国宝级文物的，保您不虚此行啊！牛掌柜，那我跟我爸过去看看。好。周委员，哎呦，好久不见啊！啊，大驾光临啊！若三，伯父，您来了啊！光熙，哎，哎呀，我印象当中你在市政府就是分管文化文物工作的，对吗？是我父亲派我来的。哦，对对对，我记得你爸也有收藏的雅号，他父亲手里有不少好东西啊。嗯，伯父，嗯，我早知道您今天来啊。我应该去接你一下的。哎，不用不用，不不不，应该的，这是我的荣幸。周委员，请。嗯，走吧，爸。好。哎哎哎哎，什么情况啊？啊？哎，周处长，这什么意思啊？不把我这处长放眼里是不是？哎，您这话说哪儿了？请柬呢？哎，合着就我没请柬是吧？周处长，您还要什么请柬呢？啊？贵宾室的门随时为您打开呀。是吗？是的是的，这还差不多。哎，牛掌柜。哎，金小姐，咱们可都是老熟人了。你也让我到贵宾室去看看，好让我给你们在报纸上多写写。哎，金小姐，您不要让我为难啊。我让您进去了，别的报社记者看到了还不得跟我急呀。拜托了金小姐，拜托了。赵公子，哎呦，小金啊，越来越漂亮了啊！赵公子，这是要去贵宾室啊？嗯，对啊，怎么，你也要去啊？医院长，马馆长，好好好，欢迎欢迎欢迎！哎，好，贵宾室里请。好，您瞧，里边请，往那儿。人家今天可是要请柬的呀。赵公子面子大，走到哪儿都好使。夫人，您好，我是颐和斋的任正秋，有需要的话，您可以跟我联系。与所有到场的目击者不同，对文物并无兴趣的任弘毅是因我而来。大概他也想不到，一直不想跟老古董发生关联的他，从此会跟文物牵扯不断。这个专业伯父您眼光是 OK 的，咱这是重量级的，多斯都懂吗？这东西还真多，还真是不错，是吧？这也是清朝的，若斯懂，你让他说吗？若斯，
你怎么来了？你不是不喜欢文物吗？但是我喜欢文物的人啊。Thank you.